我们修行，修什么？就是修清净平等觉。这是心呢，不是修别的。清净平等就是真心。分3个层次讲，是我们恢复的顺序。首先得清净，清净是阿罗汉，再进一步是平等，平等是菩萨。最后是大彻大悟，明心见性，那就是觉，得成佛了。我们不是上升根人，一定要循序渐进。那我们今天锁定的目标就是清净，清净远离一切染污。染污用现在的话说，凡是对我们身心有影响的都是染污。不善的影响是染污，善的影响也是染污。为什么善？应对的是3善道，恶应对的是3恶道，你出不了六道轮回。染净两边都不住这叫中道你才能超越六道轮回所以断恶，不着断恶的相，修善不着修善的相，心才会清净心里面还有这些落谢因子，这相宗里说的话，也就是有这么多印象在阿赖耶识里头。现在人说有这么多印象在脑海里面这个印象语言它就起作用，这个作用就障碍我们清净平等觉。这一桩事情只有佛搞清楚了，搞明白了叫我们远离不受外头环境干扰我们这个念佛功夫才得力。如果还受外面干扰，我们念佛的功夫被它破坏了这个是要很高很高的警觉如果这个障碍太多，我们自己要想方法帮助自己或者是换个环境，或者是继续深入经藏。深入经藏不是说很多经典，就这一部经典。这部经典深入不够，古人讲读书1000遍，其义自见。我现在只念了500遍，不够念上1000遍还受影响，我再念1000遍。你要这样去深入，肯定有好处。就是变数越多，熟透了
不定什么个缘一触动，就开悟了，问题真解决了。越深入就是越向三昧里面去扎根。这是念佛三昧呀。念佛三昧功夫有浅深呐。大的区别，第一心不乱，事业心不乱，功夫成片，这是讲大的。每一个阶段里头有很多层次。利益心里头有390品，事业心里头也有390品，功夫成片还是有390品。读经这个方法能帮助我们深入，对知识分子非常有效。喜欢读书，读书时候不要去想，不要去研究，就是读，从头到尾，字字清楚分明，没有念漏掉，没有念错，没有念颠倒。这是修定。用念经来修定，用听经来修定，听经也可以修定。听经这是2听，听得清清楚楚，听得明明白白，没有意思在里头。懂很好，不懂也好，不要去理会它，一直听下去，这就修定。定到一定的程度，就会开智慧，就豁然大悟。所以问题你要会呀。今人跟古人比难，古时人生活环境好。古时候没有电视，没有网络，没有传媒，没有报纸，没有杂志，每一天生活接触的大自然。老祖宗的教诲简单而明了。你记得很清楚，你真的会做到。都不复杂了。现在说知识爆炸。我们6根接触6尘境界，太多了，太复杂了。日夜都不间断，把我们整个心思扰乱了。心是阿赖耶，思是莫那跟意识，没有以前那么单纯。所以以前人修行容易成就，现在非常困难。我们的认识环境，要认识自己，这一点很重要。这一生能不能成就，成败关键就在对自己的认知。走古人的路子，古人是成功的道路，无量劫来，无量无边修行正果的人
通通走这条道路，都走得很顺畅。我们不能改变。我们说他的路子是旧的，几千年的，跟不上现在时代了，我们要换新的。新的是尝试，结果怎么样不能确定。不如走老路稳当啊！新路是个冒险的路稳道是旧的道路，那么多佛菩萨成就的，对我们有信心的。今天新创的这些道路，就这些方法，把社会搞成这个样子。真正搞到无法收拾。我们提出了回头走老路，没人相信。现在这个十年了，教了10年了，有些人相信了，也有很少数的人回头了。这什么？想想确实行不通。这不是假的，事实摆在面前。我们走老路的人，对于新的这些东西，我们远离它。6根，远离这些新的东西。我们眼不要看它，耳不要听它，鼻不需要嗅它，身不要去接触它。远一点好。我们过的是清净大自然的生活。我们跟树木花草、山河大地这些小动物生活在一起。发现这些都有灵性。我们在六合园种菜，这一些小虫，我们跟他商量，我们菜园放佛号给他听。晚上的时候，我们播讲经，给他们听，感应不可思议。这个生活很快乐没有烦恼，不造罪业。读经现在就读一本，别的放下了。3藏12部让给别人悟。年岁大了，该走了。所以统统放下了。对这个世界没有留念，回过头来看这个世界，看得清楚。
过去为什么看不清楚？因为有流年啊，身在其中啊，现在跳出来了。古人所谓“当局者迷，旁观者清”。你在这个局里头，你迷惑，我跳出局外，回头来看这一句，就清楚了。为什么呢？没有利害得失了。啊，利害得失把我们搞混了，混乱了，看不清楚了。没有利害得失，跟我全不相关，我就看得清楚。